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又来到了一个水面很大也很漂亮的一个水库里面，准备在里面钓鲫鱼。水库里面那个角上看一下，那个角上有钓友在钓。我这旁边也有钓友也在钓。钓到了没有？钓到了没有？钓了2、3个。钓2、3个。哎呦，我的天，钓2、3个还有点戏。我们就在这个地方搞一下，行不？行，我们马上吃东西，开干啊！刚才大家刚才开始进来的时候，那个画面里面有很多的垃圾，我把里面的垃圾先清一下，然后，收了以后，我们就去钓啊。我们现在跟平时的一样啊，我们还是开那个一坛新香饵料。这个饵料的腥味加的比较重，因为天冷嘛，因为现在天气冷了，我们还是要加一点虾粉进去。就是开的新的话，我们还加点虾粉。就我们平时用的那个，你看这个，搞个1滴、2滴、3滴啊，行了，搞3滴 OK 了。然后1份的饵料，1份的水，种鱼了，后面再种鱼。我的天，开饵料后面再种鱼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开成那种稀饭状，让它充分的吸水啊，一定要充分的吸水，吸水吸得好，吸透就行。现在已经有多少分钟？有个7、8分钟了。这个像这样的天气变凉了以后呢，这个吸水的时间一般在10分钟左右，这10分钟左右也差不多了。丝在钓这种深水，他们说我看他前面的钓友钓了有4、5米深，5米多深。我们那个丝加的比平时加的大一点，饵料一定要打的连一点，让它能够到底，这样才能够钓到鲫鱼。要打，不停的打连。不打连的话，你到不了底，钩到不了底，你的饵料到不了底，你肯定是钓不上鱼的。听好了，还是搞2坛啊。看一下这丝就平时加的大一点，因为它太深了，水太深了，我们就把丝加的大一点。它可以断，说明就可以拉；如果不能够断，它就不能够打。这挺好了啊。好，行，这就行了。我们准备工作已经就位，制球，上鱼了。好，我们马上开干啊。好，我们今天又到这大库里面来钓鲫鱼啊。这个天气温度降了，我们就钓鲫鱼。我们今天用的杆子5.4米的杆子，主线1.0，子线用的是04的5号，漂用的是308的3号。我们钓的水深大概有个4.5米左右。我们抛第一杆下去啊！我下去一接，哎，真的下去一接。我们钓的是有一个大坝的一个角，水深有个4.5米5米深左右。这个地方感觉它避风，看外面的风那么大，这里感觉风很小。又有了，哇天，这么特小鲫鱼应该是，这个小鲫鱼，哇塞，下去动了。这个大一点啊，这有1、2个，又有了，哇，这个大，这是个大鲫应该是，哇，不是毛的啊，正常还是正常钓的。哇，下去接着啊，接的都是翘嘴啊，接的厉害，接的是鲫鱼，也是鲫鱼。我这下去接的是啥鱼呀？哇，是那种小翘嘴。又有了，哇，连杆了，真的漂亮的鱼。哇，又有了这个大的，哇的去，今天肯定要过瘾啊！这个大的，哇塞，这个有点意思，这个有3两的，又有了，哇，这个鸡大，
哎呀，你看多漂亮！对，多漂亮！这也又有了，哎呀，这下去有。这个有鱼了，现在有鱼，中鱼了啊！对，中鱼了，这上点嘞，上点也没得，我漂亮。老在我家来点杆，我家在我家点杆，叫庞博，你有看我直播？耶，鲫鱼，你看又是鲫鱼，哇，这都是半斤的，哎呀，好玩呐！看直播看，就问八哟啊啊！你有看直播哈？是不是得好4两？哎呦，我这个摸着跑哪去？漂亮的很，这多漂亮！看，又连杆了，又连杆了，太狠了，太狠了，太狠了！又有了小的，咦，这么多螃蟹钓，又有了，哎呀，这啥鬼东西？怎么敲嘴也来了？又有了，哇，这啥鬼东西？有啊，肯定有啊，小鲫鱼，肯定又有了，都是那种鲫鱼，又有了，是鲫鱼吗？不是鲫鱼是啥？是鲫鱼啊！又有了，哎呀，这钓的爽啊，钓的爽，虽然小一点，啊，我又有了这个大嘞，估计是双，是大双啊，这是双，看这双飞，爽不爽？对，真的过瘾。又有了，哎呀，不大，但可以，反正好吃。这种鱼，搞一点辣椒，多漂亮！这，连那侧面皮多，连侧面那么多的侧面，在上面吗？哇，这个早就在上面，它小了是顶。又有了，哎呀，我的天儿，太狠了！哎呀，终于中鱼了，中鱼了！现在是下午的5点半左右，我们感觉5点半以后，感觉天就要黑了。你看这天要黑了，我们马上会收竿子回家。白天有点吹牛说钓30斤，钓20斤差不多。这个天气钓30斤有点多，20斤差不多。因为到10点半左右我们才到。我们现在看一下钓了多少鱼啊？过来看一下，从这边吧，估计钓了个20斤鱼肯定还是有的啊。我说20斤，他们肯定不信啊。你看这多少？有没有20斤？来看一下，这有20斤吗？你看一下。有没有20斤？有，看一下这漂不漂亮？漂亮，这都漂亮，真漂亮。好，有喜爱钓鱼的可以关注一下陈文斌钓鱼。啊，20斤都不止啊！哎呦，全部都放了，放了。现在我觉得好钓的。多了一个捞起来，倒了一个捞起来。这个4两，这个不要，这个要，这个要。这个不要，我们选一下啊，这满满的爆盆了，你看是不是爆盆了？这扔掉，这要，这个要，这个要，小的全部都扔了啊。这随便说实在，随便钓20斤鱼没问题啊，随便钓。这还跑，翘嘴放进去没用，这个小翘嘴放进去没用啊，好玩的很。漂亮的很，大的都留着，小的全部都放了，太多了。爆盆了，多漂亮！这鸡早就发了，在粉丝团里面。这个大鲤鱼，你就再咬钩，明天再咬钩啊！哎呀，全部都跑了算了，都跑了。
这带着，这刨了，带着。有钓饵要，其实我不要，这刚才粉丝团的兄弟们有的钓饵要我选一点算了，选点大的，像大的，有个4两半斤的那样的捡起来，多得很。这鞘子全部都留着，漂亮的很。我说钓开始说钓30斤，30斤要是一个人在这儿静悄悄的钓的话，估计真的能钓到啊。但是人越多就，要是人就选一点算了。我的这个多大？这个，哎呦，提不动了，我也提不动。哎呦，不要了，全部都放了，算了，不要了，气死我了！嫌个鬼，行，不要了，全部都放了啊！剩下小的，这小的这些翘嘴还是要的，翘嘴放了也活不了啊。对，全部都放生了。钓了2斤鱼，留了有个4、5斤吧，一个4、5斤鱼啊，一个4、5斤鱼，4、5斤都大的，都是那个4两半斤左右的，都是漂亮的很的啊。4两钓的有最低有20斤，真的有20斤，是不是有20斤？有20多斤。好，我们就今天就到这儿了啊。